是大运金牌选手郑兆村左及李志凯右，昨天为年底登场的桃园半程马拉松站台记者侯永泉摄影分享，迈入第三届的桃园半程马拉松石门水库风半马正式加入国际申请认证行列。今年12月2日开跑的赛事是准备年，明年是铜标签观察年，2019年将正式成为台湾首场铜标签认证的半马赛事。朝铜标签认证前进的桃园半马，今年还请来两位在地的世大运金牌选手站台，创下男子标枪亚洲纪录的郑兆村、鞍马夺金的体操好手李志凯都是比赛日的重量级嘉宾。当天跑者不但能获得双金合体海报，前一天晚上还将和八位幸运跑者共进晚餐，感谢世大运期间民众的热情支持。出身桃园的郑兆村昨天透露，国中和高中时期就三度参加石门路跑赛，对桃园半马的路线十分熟悉。他以过来人身份提醒，路跑路线有段大斜坡，参赛者要保持好体力和配速，才不会被斜坡打败。今年赛事分为21公里的半马组和 9.4 公里的路跑组，两组报名上限各3000人。今年赛事更和联合报愿景工程合作，呼吁跑者一同为反毒而跑，透过路跑赛唤起国人对反毒的重视，降低毒品危害。